单。你叫蔡英文的老处女，我们随时。你叫的老处女都唔捌半行，也唔捌啥物叫做好。啊，那啥物是男人都唔捌，啊，你是要叫伊去讲会通啊？做也俗套。为了这句周雅淑抢别人老公，让游月霞吃上诽谤官司，最后道歉收场。加上在中国经营美容事业收摊，欠债600万也被起诉，让游月霞带。